树头皮炒韭菜，鼻头引人走后脚。手举你低头啊！好来，这丰年舞。丰年舞，这个歌真奇怪。迄个新阮伫这个杨贵的手稿发现这个歌吼，伊是挂号写客家民谣啦吼。啊，阮伫1993就使用这个歌伫音乐会内底吼。啊了后呢，过无偌久，一个音乐老师讲吼，这个歌吼，毋是客家民谣，是原住民民谣吼。我就开始找。啊，结果嘛，阁有找真侪音乐家话讲嘛毋是吼。啊，敢若客家民谣，敢若嘛毋是，啊，敢若原住民民谣嘛毋是吼。啊，这1993丰年舞的现场啦吼。啊，尾仔问吼，尾仔有一个音乐老师讲，搞不好是杨贵的原创，就是讲伊可能有听过类似的 melody 啦吼，客家的 melody， 也是讲原住民的 melody， 但是家己佫添一个新的旋律去，所以这有可能是杨贵有史以来头一条家己写的歌不一定哦吼。手举你低头，一手残花，哎哟，查甫仔你着查某，好做伴，哎哟，手若你叮当，把那看，哎哟。一拍不惊寒哎呦！就呀你咧头爱挂着，哎呦哎呦，欢喜啊你都今年好风趣，哎呦。你起厝挽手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快快啊你多多有情啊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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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主要伊出这个歌吼，是放伫伊的戏剧内底，填歌词吼，写这个 melody 吼，所以这是杨贵的这个戏剧内底使用的歌。即摆甲大家放的这个是牛犁仔歌啦吼，因为杨贵的手稿内底吼有真侪戏剧吼，这杨贵过往了后吼，才有足大量的出版。之前有足侪人毋知影杨贵的这个家书啦、诗啦、剧本啦吼，这之前杨贵感觉无啥爱互知这个代志吼。
个牛犁歌吼，牛犁歌就是咱的湘湘流香五柳舞吼，放伫戏剧内底。即马大家看的是阮伫即个20243月时阵办即个杨贵大战赖河，所以有赖河遐个人吼，嘛杨贵遮个人吼，咧用即个牛犁歌吼来向杨贵致敬吼。所以杨贵的歌拢真趣味吼，拢有真侪真乡土、真传统的情怀伫内底吼，所以嘛取真侪真传统的曲调来做就对啦。所以有即个台湾的传统民谣，有伊选即个西洋的民谣、古典的吼，甲填做台语词吼，所以有即个丰年舞这2023的音乐会现场。树叶你低头收残花咯。哎呦，查甫你着查某，好好做伴。哎呦，树你叮当目那看。哎呦，唔惊你日拍，唔惊寒呐。哎呦，嘿，秋花你连倒。来挂着，哎呦，欢喜啊！日度今年好丰收，哎呦，白牛啊！你起厝带
手，哎哟，快快啊你落落无忧愁呐，哎哟，嘿，秋花你采那乌土豆，哎哟，想起啊你的阿哥，满心头，哎哟，金钱爱笑面会袂走，哎哟，我心啊你家个好甲老啊那，哎哟，嘿，土豆啊你番薯咯，半壁边，哎哟，大尾啊你的鱼虾啊，满海钱哦，哎哟，今年啊你大家大赚钱，哎哟，欢喜